你一会儿那个吹了看，没有粉色，哪里有粉色？哦，真的，确实是粉色。晚上好。今天是29号吗？还是28号？谢谢糖果。你倒是告诉我。我要吃片面包。我娘会住到我心里，所以从那之后再也没哭过。这面包好小气哦。只有一半有火腿，哼，别骗了。就是这么吃的吗？可是叠起来吃也太厚了的。小姐，世子都要走了，你的病不跟他说吗？说了也没用。阿乔，帮我把这些换上。好像很胖，中计。
谢谢小臭的99个荧光棒。狼吞虎咽这么饿，面包就是要大口一点吃。吃饱了，吃完这个面包，一会儿我就可以睡觉。但是我买了很多泡面回来，我今天出去逛超市买了泡面回来。今天怎么化妆了？今天和朋友出门吃饭。晚上好。泡面 vlog 我没有说要做啊，你不用等啊。我只是说考虑考虑，卢天慧的考虑就是婉拒，知道吗？因为平时我不想，你们说什么，我说我不想，我不喜欢，你们就说我叛逆，所以后面学。考虑考虑就是不考虑。嗨，你空等一个月，你不要 PUA 我，我可没说过任何承诺的东西啊，没有害你空等，而且你太夸张了，你这个修辞太夸张了，你并没有等我一个月，你怎么可能每一天都在想卢天慧的泡面 vlog 呢？怎么你等了一个月才在某一次的直播里面问卢天慧到底还有没有泡面 vlog 呢？你要是真的有想起这件事的话，你就早就问我了。这一个月里来，你有你自己的事情，你可以看我的直播，你可以看我的 vlog， 但是你没有等一个月的时间，一个月是30天。
有啊，好麻烦哦，你要把它放在锡纸里，然后放进空气炸锅里。可能在这里吗？嗯。那里，前面里面，不，那个香肠上面，嗯，还卡呀。我开店了，我是开店了呀。我这边烤勺10块钱一根，你要不要我帮你烤？可以。10块钱一根，你要吃几个？打个折行吗？那好吧，那看在只有你，我才给你打9折哦。你要吃2根吗？行。2×9=8。行。你是我店的第一个客户。医生，我身边的朋友不是算命，200块就是。我要吃鲍鱼饭了。要等多久啊？要等10几分钟。这个鲍鱼饭难道是只有鲍鱼没有饭吗？不会吧，饭肯定在底下。看到没有？这就是我的第一个客户。他们都是坏人。什么叫我是黑店？我怎么就是黑店了呢？我这个店正常定价，我是谁啊？我是 SNH48 的卢天慧耶。那我们没有品牌效应吗？我们 SNH48 中国最大的女团做的烤肠不应该有点？可是对面朱光华才5块钱一根，朱光华是谁？朱光华也要靠着我们女团的效应才能广为人知，好吧？那原来路上他说他是朱光华，谁知道呢？还不是因为开在了 SH 剧场的旁边，我们成员们每天都说我们要是朱光华，所以才有那么多人喜欢朱光华烤肠。再说了，朱光华烤肠还6块钱一根呢，我卖10块钱有问题。就是，我觉得完全合理，很合理，非常合理。谢谢巧克力。而且我这个烤肠的进价也很贵的，人家朱光华是买了原本人家批发烤肠，他买很便宜的。我买的烤肠是植物烤肠，不长胖的。谢谢奶茶。我买的是植物烤肠，而且很香，我还要撒调料。朱光华的烤肠哪有调料？朱光华就是一根油肠，呲你一脸油，咬一口嘴皮都给你烫破。谢谢糖果。因为我被这个朱光华刺了太多次了，每次吃那个嘴都给我烫个泡，烫一个泡。谢谢老司机的99个荧光棒，就是啊，那个很油，我的烤肠可。我的烤肠可好吃，我今天吃了火章鱼呢，我吃了好多火章鱼。好吃，我喜欢。我在握手会摆摊儿，我要在。剧场，
我不能摆摊啊，我怕有人碰我的瓷，我怕有人，我怕有坏人说吃了我的烤肠，被我毒了。现在世道炎凉啊，朋友们，我们得长点心。唱首歌吧，孩子。不能唱歌了，现在直播不能唱歌，要收钱的。啊，这样子。对。别的坏蛋，大坏蛋子。这个世界上坏人很多，知道吗？要小心一点。他刚唱完，谁？你刚唱完了？我唱了。你唱歌了？想自由。Oh my god！ 你想自由？你唱的想自由，我一会儿举报你，快点！你给现在给我转10000块钱，我就不举报了。要不然你知道林宥嘉的歌版权费多少？你举报我吧。群里发的是吧？对，去你看一眼，问问怎么办？嗯。谢谢荧光棒，那胖圈98变红色了。谢谢平安果，变粉色了吗？柯姐染个红头，谢谢圣诞帽。柯姐染个红头，现在变粉头了。秋文也在唱，哼，难受。谁管他？没关系，你因为原来底色太浅。没关系，我的还有一半没用完，50000前再染一次。50000前还要再染。歪屁股就歪屁股，明目张胆歪屁股，怎么了？歪屁股有 fire 对，那什么歌啊？不知道。哦，啊啊！真的是粉红色。这糟糕的声音，什么？我来上去，给我整难受了。这糟糕的声音，听得我老脸一红了。几级的？哎呦，我要去做烤肠了，朋友们，你们等会儿。我跟你说，这烤肠很麻烦。谢谢卢老板。不客气。你也可以当微波炉用吗？不可以。那我能这样子热吗？它上面有锡纸。你干嘛？你要热你的饭。嗯，我把锡纸变成这样。什么呀？它只有汤。它里面是汤啊。这不行是吧？这不行。这样你看。它会洒的。好吧。没关系，我去一趟微波炉好了。哎。今天的烤肠异常的冰冷。切得开吗？切得。真是皮糙肉厚啊，这个烤肠。我掉，我把锡纸捅破了。我掉啊！出事儿。怎么了？一刀把盘子切开了。你要干嘛呀？我要那种火红色。你要跳啥呀？跳舞。第五零。我们什么时候排的呀？好吧。你俩是一伙的。你可以叫一手。啊，一手。一伙的听起来不太健康。飞子，你给我拍直拍，我给你拍。我已经，那你俩是一手的，我怎么？我已经约了。对不起，你不是约了乐乐吗？我多约几个。那我不要当你的备胎。不是，因为有很多歌，万一是那个靠太近了的话就不行，所以得当自拍吧。毕竟我不是你的第一人选。他要急眼，他要急眼了。算了，我还是给扣子拍吧。哎，我没关好。
谁要去烤东西啊？你呀、啊。但是怎么会有，会有一点点不该出现的东西在里面？除了你，却还用过这东西吗？我估计没。我回来了，你们看我这个，谢谢奶茶。我这个烤肠要做很久的，朱光华的烤肠放进烤肠箱里面，滴嘟嘟嘟嘟嘟嘟转一圈就烤好了。我的烤肠我要亲自照顾它，亲自把它开膛破肚。因为他花钱了，你不点你刚才直接吃这个吗？我没有啊，我只放了个筷子在上面。当然，这个衣就这么好吃。是的，滴滴嘟嘟。我想吃咪咪。烤肠，咪咪怎么了？笑死！你们这些脏东西。因为这个是三合一的，里面有青豆，有虾条，还有脆脆。你这业务挺繁忙的，我让我的痘痘消失就是不做这些业务。不是盗版，这个是正版，人家叫三合一。脆脆就是这个。吃萝卜吗？吃。我要去给烤肠翻个身。谢谢，果然很用心，值得。当然。一边擦奶油，一边紧抱我，轻轻的说透，我爱你，只有你。等一下。这个牌子的隐形眼镜好贵呀、啊！我算了一下价，就这个，咱俩是一个牌子。美若康。不是，我是 Moody。我是美若康。我知道你说的那个日抛都很贵的。它平均6块钱一颗。对，是。24块钱一颗。日抛就是都很贵。再加上我们昂贵的粉底液、睫毛膏。我的睫毛膏已经用，我的染眉膏已经用了4年了吧，快3年了。还没用完，3年了还没用完。我知道它过期了，我知道它过期了，但它太贵了。多少钱一个？220一个。哎呀，好贵！平时染眉膏就30块呢。怎么穷苦了？这就叫穷苦了。这叫不浪费，这叫节俭。啥牌子这么贵？
叫什么？有一个什么蓝，那叫什么？叫蓝？不是，就是一个那个什么反恐精英的那个牌子叫什么来着？什么远峰蓝、普地蓝，把你们杀了！我好难受啊，每次都忘记这个。有没有女生啊？有没有女生给我解答一下，叫什么？一看你们就不用化妆品。叫什么啊？我好想知道。你眼睛多少度？150。那我这个给你用不了。我戴上这个蓝色的，像哈士奇一样，我不喜欢。跟我一样的吗？反正就是蓝色。你多少度？我450。对，450。像哈士奇，我像吗？你不像哈士奇，但我像哈士奇，我戴上。为什么这样？脸型吗？还是风格？不知道，反正我就不适合，是吧？这个一模一样，很贵这个。我不适合戴彩色的，我只适合戴和眼睛很像的颜色。但是还有5秒钟，5分钟。你是等不及吃了吗？但是它烤的焦焦的才好吃。那我再等一等，我喜欢老老的。对，你应该等它烤的焦起。不知道明天外面天气怎么样？我今天出门穿很少，也没有觉得冷。我也觉得，我喜欢有太阳的天气。呼呼呼呼呼，嘶嘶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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嘶，嘶嘶嘶嘶嘶嘶。可是上海一点都不尊重冬天，什么时候要下雪吗？什么时候才能下雪？下过了又不是整个上海在下雪，我们宝山又没有下雪，我也不知道哪里下雪了，毕竟上海那么大。我的宝山没有下雪，我的宝山，我的宝山，我的这个地方没有下雪。下了，但是没完全下。我上次看到人造雪了，好好笑。就是圣诞节嘛，我们出去玩。然后我在等，在外面等奶茶，有一个小男孩和一个小女孩，他们妈妈带着他们，他妈妈带他们在那里玩。然后那个是一个小广场，会下假雪。然后那个小女孩就很小女孩，小女孩就很小女孩，小女孩就很小女孩，就在那，哇，下雪了！然后旁边的男孩说：“这不是雪，是泡沫。”差点没把我笑死。好，我现在去给这根烤肠翻最后一次面。我屌，不能再翻了。可以翻一下，可以翻一下。你不是喜欢老的吗？可是它都黑了。够了，够了。它都黑了，黑了怎么了？黑了更好吃。你这点扣钱吧，不了。你这个商家，这东西。不，你到时候尝尝，你就知道什么叫好吃了。我跟你说，你这都焦了。你再说话，我都不敢说。你再说话，我给你下毒，你知道吗？我都不敢说"糊了"这个字，只敢说焦了。你再在那里说话，我就把你给你下毒，不
让你吃毒香肠。主要是没有想到，刚刚打开烤箱的一瞬间把我震撼到了。但就是因为空气炸锅，我在抖音上面看到的，人家是热风热空气循环，在一个烤炉里面。因为我懒得刷锅，我只能用一个锡纸在下面垫着。一个锡纸的话，它就要经常翻面，因为它只有上方的热空气在循环，下方它沾不到。所以我要一直翻面，一直翻面，一直翻面。温度当然要设很高啊，设很高它才能烤得快呀。等一下，走了。这个脚步声，走了，走了。我现在很怕在烤烤肠的时候白馨予过来。不交钱？每次他都很巧，他不交钱，他是小抠门，他抠门鬼。吃我的香肠还不给钱。霸王餐，没有给钱，他从来都没有给钱过。你上次点那个泡菜也很好吃。泡菜吗？但是那个只有第一天我们吃的时候好吃。真的吗？它后面会变酸。对。好啦，你看我的小米 APP 还给我提醒说它好。哇哦！我看一眼，怎么好香的？我要给你撒点调料。好，别看了。我跟你说，这个卖相极佳着呢。你会给大家看一眼？当然，毕竟这个是卖的，我必须得把它摆盘摆的好看。张扬可以看《斗破苍穹》的动漫版。哎呀，啊哈！看到没有，朋友们，是我跟你们说，这朱光华跟我比，简直就是小猪见大猪，知道吗？小猪见大猪，别烫手啊！看看看，吃香鸡翅，这香，这烤肠，这烤肠，生命不一样，这简直太优秀了。好，我就爱吃这么老的。对。看一眼微信。小狐狸吗？我是小狐狸。嗯。我跟你们说，刚才那个脚步声果然是白馨予，我没有猜错，我现在已经能听出来这个猛兽的脚步声了，知道吗？但是他不是来我房间的，他去楼下录音的。谢谢奶茶。反正熟悉的人的脚步声我都能听到。白馨予就是懒散的脚步声，啪呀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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陈庆南就是他平时都用跑的，啪啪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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啪，然后人还没到，他声音就先到了。王俊凤吗？扣姐就是虽然有的时候慢有的时候快，但是她每一步走的都很稳扎。张宇有一种不穿袜子的感觉。谢谢以包宇的圣诞树，谢谢。
韩家乐不知道，我忘记了。哦，没有声音吧？对。对，韩家乐平时都是，我只记得他开门，他把我的门暴力的推开，肥子，水好像像鬼子进村了一样，肥子，他就是这个样子。谢谢 Jenny 的圣诞卡，谢谢。我咋不吃烤肠？我吃够了。百姓去录音了。百姓去。录音了，他一时半会儿是回不来的。没事，别担心，放心吧，你不得睡觉了。山宝呢？有人去给他通风报信，他也看不到。他现在肯定是拿着分词，拿着歌词，皱着眉头。当然，我不是倾听脚步声，这还是录音了。我没有群呢，我肯定是看了群消息。他不是一唱歌就紧张。嘟嘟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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他喜欢唱歌吗？我没看出来。他平时也不唱歌。谁呀？百子。他天天唱。他最近唱是因为他要唱他的 Mean Life。他去 KTV， 他也不怎么唱歌的。嗯。我录音时候什么状态？我录音就是快死掉了。谢谢迷路胸针。我录音就是快断气了，然后一到一高一点的，我就说我能不能不录这句，我能不能不录这句，然后这时候录音师就会说你加油，你可以的，你可以的，你再试一次。最后我试了三次，他说好吧，那先这样吧。感觉你音高唱的会很好耶。没有，我是女低音，你不知道吧？虽然我听上去很高，实际上我是一个女低音。我今天去录我的歌，我就跟他说，姐姐，我只能唱我这两句歌词，后面的谢谢奶茶，后面的他今天说你要不要录副歌，你们这个 unit 要不要录副歌，我说我就不录了，但是可以让清雨文录一遍。每次都是，之前唱冬日也是，我说我就不录了，一会儿让张怡过来唱一遍，所以他们就要在录音室里面待个半个小时，而我只要十分钟就录好。
他音高不高和我有什么关系？他掐着自己大腿也得唱。反正我人已经跑了。坑队友，我是很在行。录完歌肯定要修音啊，当然要是修音啊。我不掐大腿，我真的唱不上去。我真的唱不上去。呀，我的饮料，好好吃啊！我只吃这两个香肠就饱了，好吃吧？嗯，你跟他们说是朱光华好吃还是我好吃？肯定是好吃。那你起个名字吧，人家朱光华很好记。我当然叫卢天慧呀，那个老板就叫朱光华，人家老板叫朱光华，我们光烤肠叫朱光华，人家老板上次不知道哪个傻子。不会是你吧？跟老板说，老板给我一根朱光华，其实是老板叫朱光华，是我吧？哎，不是某一里边那个烤肠叫朱光华，那是人家老板叫朱光华，朱光华家的烤肠，我们就都说你要一个朱光华。对啊，不是经常那样子吗？阿姨给我拿一个朱光华，对啊、阿姨我要两个朱光华。我们只是这么跟阿姨说，人家老板叫朱光华。我以为这是鸡肉做的肠叫朱光华，笑死了。老板都愣了，是吧？老板都愣了，跟老板说：“老板，我要一个朱光华烤肠啊，烤肠就叫烤肠啊。”但是你们平常说，你们上海的，我们刚来的时候，你们就在说：“来根朱光华，来两根朱光华。”因为我们就是叫那个烤肠叫朱光华。那谁？给老板搞不会了，老板说：“哦，一根朱光华，朱光华，我朱光华。”老板很抢手啊！笑死！我终于破案了。我刚知道，我在这儿已经待了一年多了。我的天哪！我在这儿已经待了一年了，才知道朱光华是老板。你没给他转过账吗？你没给他支付宝转过账？你没发现他叫朱光华吗？我就买过朱光华。嗯。以后我的烤肠也叫卢天慧，你叫卢光华。我为什么叫光华？因为我你知道吗？朱光华，我就以为是朱光华，然后烤肠也很光滑。你以为是光滑的猪肉烤肠？对啊，光滑的猪肉烤肠，朱光华。救命！所以我刚刚问你的问题是：人家叫朱光华，你叫什么？我叫什么呢？你的烤肠叫什么？叫卢香肠。嗯，就叫烤肠，我的烤肠就叫烤肠，还能叫什么？就扔吗？扔，但是小心啊。Be careful。怎么扔一次垃圾5块钱啊，刘天慧？啊，那太好了，以后我每天都叫他来扔2次垃圾。我不吃蹄膀，我什么时候吃过蹄膀？百姓又回来了，你们信不信？听到电梯声音了。有湿巾吗？有，藏在桌子。朱姐不是抠姐在干嘛？啊？是，他睡了。Sorry， 我耳朵就是很厉害，我耳朵就是很。
送你离开千里，我不客气，我知道你要打我，我就不客气，我就不客气。不行，我要下播了，去翻牌了。啊，你提醒我了，快去翻牌了，拜拜。拜拜朋友们，我明天肯定要排练，所以明天肯定不能直播。今天是我们两天以来最后一次见面，后天的话我叫公雅。拜拜，晚安。拜拜。